调型的姜黄它是不能够退红、不能够舒缓的，是吗？所以我不能理解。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我是喜宝，我是小 V。我们今天这两位营销咖啊，营销大咖，我们又会来营销一个品牌啊。这个品牌就是好像据说是马上就要告别市场的一个品牌，真的假的？反正业内业外都是这么传的呀，我也不知道，因为我对这个品牌其实没有那么忠心耿耿的关注啊。但他们家的东西我倒是一直都有在用，倒是真的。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跟大家来好好的讲一下这个品牌啊。就是菜鸟和配方师。我们先声明一下啊，他给我们打了很多钱，然后要我们帮他疯狂的卖力的带货，好不好？就这样子的。然后如果觉得是营销的啊，你们就可以点走了，就不用看了，好不好？其实菜鸟的配方师好像也是这几年就是国货兴起的这一波里面出来的一个品牌啊，应该算是国货兴起的第一波里面出来的一个比较出名的品牌。对，而且它起点很高，我觉得当时业内业外对这个品牌还是挺看好的。对，因为它的这个品牌的话呢，首先从它的名字讲起啊，就是菜鸟和配方师。菜鸟的话呢，按照我的意思就讲，就是可能是觉得是一个新兴的国货，然后的话呢，联合了这个全球著名的这个配方师来研发的这个产品。对，它的每一个系列基本上都找了一个就是业内的大拿的这种帮他来做那个一个背书，或者是说帮他操盘整个这个系列啊。你比如说他们家的这个紫色的这个芝士系列的，芝士蛋粉系列的，就是日本的这个博士，就是三井信雄，帮他做的整个的一个操刀和操盘。对，他是一个医学博士，然后也称为这个胎盘素之父。但是我觉得在聊产品之前，我想聊一下，就是菜鸟和配方师，就是他这段时间为什么会被推上风口浪尖啊？这块就是我们两个大叔这样是怎么来看待这个问题的？首先，其实从我个人的角度上来说的话，我觉得他们家的起点是比较高的。但是呢，我个人觉得他们可能首先第一个，我觉得还是团队的一个问题，就是顾前不顾后的感觉，给我的感觉。首先第一个就是我最开始的时候觉得他们家的姜黄的这个系列是做的很好的，然后我以为他们家要做这个油豆鸡的这一块的人群，好，结果没想到他又出了一个芝士系列，又针对甘敏，然后过了一会儿又出了个褐紫藻系列，就是针对于美白、抗汤基化这一块的东西。对，就是我感觉他什么人群他都要，每隔一段时间他要炒一个概念出来，对，然后所有的人群他都要，结果所有人群都没抓住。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相对来说，就是说他算是跟着市场走的节奏比较快的，而且比较前的那一种。但是我觉得用户他没有一个特别的感知，就是你到底要主打什么？就是相对来说，它的这个营销这一块的话呢，没有聚焦于某一类人群深耕，然后的话呢，它也没有像一些其他的品牌一样，就是快速出品，我什么地方都要有，就是哪个方面的话呢，我都是有很多产品可以立马怼出来。对，就感觉到他确实也在不停的出东西，但是我觉得他出的每一个单品，就是他中后期的这些单品啊，出来我都要打个大大的问号，就他为什么要出这样一个东西？是他的用户，就是他的基本的用户决定的，还是说他在追随这个市场的这个节奏？所以我就觉得他在后期就开始逐渐的给我的感觉啊，因为我们都是做品牌的嘛，所以我就觉得他的这个品牌的势能就越来越弱化，就迷失了。然后另外一块呢，就是我觉得你做品牌的这一块的，当然赚钱很重要，但是我觉得他赚钱有一点点好像也是顾后不顾尾的这种感觉，就他自己的店也要卖东西，然后他到处做分销啊，做这些东西。粉丝群里面就也有人来问我们，就说，为什么我买的就要200-300块钱，为什么你几十块钱就能买到？我发现到后期这个情况就越来越严重，价格体系完全不可控，就崩塌的那一种。所以我就会觉得说，他前期的时候，我觉得他放的量，包括他的整个这一块，我觉得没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整体的一个铺盘计划，就导致它整个这个品牌的声量啊，包括这个反馈度。因为我觉得，如果作为我来说的话，我买一个东西的话，我觉得它最好在一个我合理的认知的区间范围之内。你不能说我今天买了200-300，我明天买就几十块这样子的，我会觉得我当了个冤大头的这种感觉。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它到目前为止，就这个品牌，我觉得陷入到这种比较两难的一个阶段。对，对于消费者来说，它这个忠诚度就没法去培养。对，你要主打油豆鸡 ，OK， 那你就好好的去打油豆鸡。我觉得你其他的能放的就先放一放。因为我们看到现在很多的品牌，你比如说像我们以前提过的像三狮啊，还有包括像春日来信啊，甚至包括像肌肤未来啊这一块的，他们就主抓一个点啊，就是我打377，我就整个这一块我全部都是377的这一块的。那你比如说我打我的那个解忧的啊，针对于这种敏感熟龄肌的这种抗老的，那我就只做这一块的东西。但是我是觉得说菜鸟和配方师它就属于那种就是好像四六不靠，对，就是到这个局面。但是我们今天有一说一啊，就是说整个这个菜鸟和配方师的整个的这个产品这一块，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拿出来跟大家说到一下的。那么我们今天呢，就花一期的时间啊，追一个不算热点的热点，就跟大家谈一下菜鸟和配方师有哪些东西。我觉得在目前这个阶段，如果你可以捡到漏的话，我觉得是可以去关注一下的。它其实
现在目前的系列其实就只有几个系列啊，第一个就是这个黑色的这个姜黄系列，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什么美洲果的这个舒缓的这个就是整个系列，然后就是它的这个蓝色的，这个应该是个新出的系列，对，叫做智能星系列，就是控油的，对，然后就是它的这个褐紫藻的这个美白提亮的这个系列，最后一个就是他们家大名鼎鼎的芝士蛋的系列，对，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我们目前手头上有的东西呢，我们今天就给大家都盘一盘，就是以它的系列来盘。首先第一个就是他们家最出圈的一个系列，也就是大家最知道的一个系列，就是他们家的姜黄系列。对，它就是发酵型的姜黄，就是从他们家火起来。是的，他们家这个系列的话呢，是跟麻省理工大学的这个叶李令博士，然后联合去研发的。最开始出圈的就是这个精华，这个精华的话呢，应该是当时这个成分火的时候，几乎油豆机人手一瓶的这种情况。对，而且我觉得它没有什么差评，基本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当时其实很火的一些成分，比如说水杨酸啊、油橄榄啊这些成分，但是像姜黄这种，其实在国内就是当时还不算特别多。但他们家的新奇之处就在于，就是说他第一次把姜黄用了发酵型的这种姜黄所以它整体上面来说的话，就是对于油豆啊还有油敏这一块，就是舒缓和退红，其实都还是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功效的。因为姜黄它本身有天然的缺陷，比如说味道难闻，然后呢有黄色的颜色，容易染角质层。是的，它发酵之后的话呢，这个我们基本上用的姜黄产品都是可以做的透明的。所以的话呢，就是姜黄它发酵型的姜黄它一个天然的优势。关键是在它之前这款产品出现之前，我用过的姜黄的东西，我觉得它基本上都是会有多少都会带有点黏腻感。但是我觉得这个姜黄一出来之后，首先第一个就是小 A 大家刚刚说的它是透明的，第二个呢就是非常清爽，非常清爽。所以我觉得我当时夏天在用的时候，我觉得国内终于开始就是说，就是有人开始另辟蹊径，然后做这一类型的东西。然后它这里面除了有这个发酵型的姜黄之外，还有我们以前提到的像欧丝草，我们之前提到过的一个品牌呢，它就是用来抗老的。对，但这个里面呢，它的欧丝草主要就是用来给你平滑肌肤，然后呢给改善粗糙，甚至有一点点改善闭口的功能。对，就是帮你来进行修复你的这个整个的受损肌肤嘛，因为你油痘油敏的时候，其实你还是有这个火和炎症在这个地方的。对，实际上这个欧丝草的话呢，我们前面也提过，它是可以促进你的这个成纤维细胞的这样的一个繁殖能力。那么在这个里面的话，你比如说长了一个痘，然后呢，我这个痘消了之后，那么还是有一些这个，比如说痘坑、痘印，那么可以利用它这个成纤维的功能，让你的痘印啊、痘坑啊得到一定程度的这种修复。对，那除此之外，它里面其实还加了一个，就是我们现在看来觉得一般的成分啊，在当时来说的话，我觉得还是非常给力的。它加了一个羟基积雪草带的这样的一个组合配方。这个就比我们以前我们回到19年、18年那个年月啊，就是说那个时候大家都还在痴迷于积雪草提取物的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们家是算是比较早的一期，就是把羟基积雪草带的组合配方拿出来放在这个里面的。它也就是相当于把这个积雪草进行精准的提纯，然后把那个最有效的东西给拿出来，然后放到它里面。那么这个呢，就是实际上它跟油橄榄还有本身姜黄这一块都是属于这种抗火的东西。那么相对来说，它的里面有效成分的话呢更加精准，更加的能够就是直接的去作用到这个你需要的地方。所以这支精华我们还是觉得要给它一个公正的历史评价，因为它确实是我觉得非常能打的一支精华，特别是我觉得不管你是油敏哈，包括我有时候。比如说我会出现那种敏感不适的那种感觉的时候，我用它，我觉得它压制的那个情况还是挺好的。我并不认为这款产品它是属于一个急救型的产品。比如说我脸上突然爆了一个痘，我去点涂它，实际上效果并不明显，而是就是我个人觉得它主要是用于改善痘肌，让你少爆痘，或者是爆痘了以后呢，这个脸上这种红火的这个症状稍微的得到缓解。对，它是给你长期来进行用的，比如说你青春期，或者是说你年轻的肌肤，然后肤质不稳定的一个情况下，然后我觉得你又没有那种所谓的屏障受损的一个问题，你仅仅只是说我有点抗炎呐这一块可能有一点需求的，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基底液，因为它做的很清爽，所以我有时是把它当基底液在用的。所以说你基本上可以在你的护肤步骤的这个就是直接把它当水用，因为它本身就清爽。然后的话呢，接下来的话呢，你该点痘的点痘，该这个涂乳液的涂乳液，控油的控油。是的，其实我很迷的一点就是说，他们家为什么不做一支大支的那个爽肤水出来？就是发酵型的姜黄的爽肤水，就做一支大支的让大家直接来喷。这个你就是要大量的用。说句实在话，我觉得做这么小一瓶，它的价格卖的并不便宜啊，大概是200多，我记得当时我买的时候。然后我就会觉得说，这个我大概1个星期、2个星期我就用完了，因为它只有30 ml。这个如果是给油痘肌和油敏肌的宝子来用的话，我觉得学生党，我觉得1-2个星期吃不消，根本吃不消。所以我觉得他们家的产品的开发的时候，我就觉得说，你既然要服务这个人群的话，那他这个人群就是要性价比，你就是要便宜一大碗一些的那种的。结果等了这么多年，他们家死活都没有出这一款的爽肤水。然后你刚才讲到这个包装的问题，对不对？那么其实我对他们的包装实际上吐槽已久，就为什么你一定得采用这种三角瓶儿？后来而且很头铁的还是这种三角瓶。然后这种三角瓶又采用这种滴管的形式的话呢，用到后面这一块你一定得要倾斜的很大的角度，你才能把它吸出来，要么直接倒。对，
所以的话，这个包装虽然是有你们家很好的这种特色，但实际上对于用户来说，它是一个取样很麻烦的一个平行设计。对。所以你看，它现在也改了啊，就是它部分的这个也改了。应该它因为我们拿的是以前的嘛，那现在还是这个是吗？对吧？哦，好，头铁，你们家头铁啊，你们家连这个都改了，这些全部都改了，你们家就是不改这个，遗忘了是吗？所以我也不知道，就很迷。好，然后这个系列我们就说下它其他的几个单品。所以第一个，他们家这个洗面奶，这个系列的洗面奶啊，我是不推荐的，而且我也不懂它为什么要做的这么假滑，就是它又假滑，然后洗完之后又非常的保湿。因为我觉得你如果是针对油痘或者油敏的，我觉得你其实应该做的相对来说比较清爽一些。关键是它的清洁能力很弱，它洗出来，我跟你说，这支连我有一些偏干性的那些宝子去用，就是这个洗面奶的时候，他们都会觉得说，我觉得这个清洁能力有一点点偏弱的那种，那就更不要提，比如说混合皮或者是油皮在用，我觉得都会让人感觉到就是说洗感不是那么好的感觉。但我对于他们后面出的品来说的话呢，对于他们的这种品牌的定位。对这个系列的品牌地位，我产生了一定的这个疑虑。就是它这个系列到底是针对于油痘还是针对于油敏？对，你跟我的想法是一样的，就是我觉得说他没有搞清楚这个产品到底要服务于谁，然后他到底要怎么去开发这些产品。如果是针对于油敏的话，那我倒是觉得情有可原。但是针对于油痘来讲的话呢，这个系列反而，比如说我们讲它的这个面膜。这个面膜的话呢，就是你看我用了多少，整个这一排的话呢，我就用到了2支，然后这个2支它这个是要涂过液的这种涂抹式面膜，那么这种涂抹式面膜的话，它里面有大量的这种神经酰胺等等这样的一些植体，但对于这种油痘肌来讲，它最怕的就是闷呐，你把这东西敷一晚上。所以这个你也不推荐是吧？对于油痘肌我不推荐，但对于油敏肌的话，你可以考虑一下。反正我是觉得这个东西我也很迷。然后这个东西啊，还有就他们家这个就是说所谓的点痘凝胶的这个，反正我个人觉得在我的肌肤上面是没有什么卵用的。然后它里面其实也很创新，据说是加了发酵型的姜黄，然后甚至加了蓝铜胜肽，算是比较早的蓝铜胜肽，所以它打开的时候那个你涂的那个膏体它是有一点点蓝色的那种质地，但这个蓝很淡，几乎看不到。对，很淡。但是我就会觉得说，首先第一个它不成膜，它就是你涂在那个地方，它就像一个水一样的在那个地方，它就一直在那个地方保持这个状态，它又没有给我起到一个，比如说我突然爆了一个大痘，然后点了之后，我觉得消不下去，没有什么反应，而且我以为是我的问题，我看了一下，比如说别人的反馈的和我们粉丝群的一些宝子反馈的，我觉得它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一个作用。这个是它的1代的，但是它2代配方上面好像做了一定的调整，好像这个抗炎的这个成分啊更加的多了一些。反正这个呢，我觉得我用了一段时间，包括就是他们家洁面这个我也用了一段时间之后，我就觉得说整个系列这一块虽然都是围绕这瓶精华在做衍生，但是我觉得衍生的极其潦草。从我的角度上来看，我觉得根本就没有太想清楚，就是说你们服务的这个人群到底是油痘还是油敏。对，如果按照我的开发来说的话，我觉得我首先第一个，我肯定这个的量我一定要给的很大，然后我的价格要做低一些这样子的，我的精华可以做贵一些，但是我觉得你其他的品可以相对来说做的比较的低一些，没关系。像这种东西，我觉得完全它没有必要做成这种片状的，一粒一粒的，根本就没这个必要。我觉得你就做成管状的这种，哪怕是做成这样子的，然后我站出来以后直接抹就好了，都可以。它那个乳液的话呢，我是非常推荐油敏肌去用的。第一个乳液质地非常轻薄，第二个它抓住了油敏肌的关键，修复屏障这一块，神经酰胺这一块，它用了一个非常非常就是特别的一个这个成分组，还抓住了这个屏障修复中的另外一个关键，就是这个维生肽屏障的修复。所以的话呢，它如果说你针对于油敏肌的话，那个东西我是推荐的，强烈推荐大家去用的。对，但是他们自己的宣传页通篇还是针对于痘肌，到底干嘛呀？就是他们的感觉，他们的营销和他们的产品不是脱节的，就是两边属于那种两口子互相不对盘，就互相之间都不交流的那一种。我拜托你们总要去了解下市场，就是说你看一下目前的市场已经细分的很明确了，对，已经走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了。我觉得就是你不要去困在自己的那个小圈子里面，我觉得要走出来，多去听一下用户的一些反馈。好，然后我们说完他们家姜黄系列之后，就说他们家2个我个人觉得我不太理解的这个系列啊，但是效果还可以。对，第一个系列就是他们家的这个叫做美洲果舒缓系列，它主打的就是即刻的一个舒缓和保湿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他们家这个控油的系列，就是叫做智能新的这个系列，它是专门给那个油皮用来控油的，所以我不知道它为什么会分出这2个系列啊，但是我觉得这2个系列可以给大家稍微说一下。这个呢，就是他们主打的就是那个毛叶番荔枝的一个提取物，它主打的就是那个对于这种敏感肌
容易泛红的，及时退红和舒缓肌肤的。那么这个精华呢，就是实际上退红的效果还不错。比如说脸上那个时候突然泛红的话呢，我用了1-2次之后，这个红就不太明显了。但是的话呢，如果说你是脸上这种长期的泛红，你要靠它去压制，可能它的能量又不够。它里面这种退红的这样的一个配置，我觉得从植物提取物上面来讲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就是毛叶番荔枝加上马齿苋，然后呢还有红景天，还有这个龙胆根，这些东西一听就是下火的东西嘛。它作为一款这个精华液来说的话呢，也没什么太多毛病，使用感也不错。然后呢，第二个就是他们家这个红毛丹那个精华，我就奇怪了，这个精华喷雾为什么没有直接沿用他们家这个毛叶番荔枝，而是改成了红毛丹？因为他们这个系列就是那个美洲的那个贾迪尔的那个帮他做的整个的系列，所以他应该就采取多种的那边的水果来帮他做的整个，所以这个喷雾里面它其实是相当于用了那个红毛丹果，就是我们吃那个红毛丹的皮，对，就是那个刺，对，然后它其实就是通过给你的角质就是迅速的进行补水，然后用了一些多元醇啊，还有一些胶原产物的这样子。但是我觉得也比较迷的就是说，他们两个之间有什么区别？请可以告诉我一下吗？品牌方可以告诉我一下吗？就是这个退红的姜黄跟这个毛叶番荔枝，所以发酵型的姜黄它是不能够退红、不能够舒缓的，是吗？所以我不能理解。我知道了，这个呢针对于油敏皮，这个针对于干敏皮，但它这个很水润啊，你用了呀，你用空瓶一支了呀，到了半瓶。所以我就觉得我不懂啊，这一点我是不能理解啊，我是不能理解的。然后这个你们家又出了水，对，有一说一，他们家这个水还可以啊，就是整个是喷雾各方面都做得比较保湿效果也很不错，然后味道呢也还是 OK 的。它好像是用的玫瑰来做了一个调香，这个玫瑰的这个味道还是就是挺明显的。然后它做成这种小支包装，你随时拿在放在手提包里面随时喷一喷，我觉得也没问题。对，就是比如说平常觉得干啦，觉得有点不舒服啊，皮肤有点发热呀，包括稍微的有一些泛红，我觉得你都可以入啊。你就如果说脸上有红血丝的话，你不要指望它能给你退下去啊，完全不太用。然后这一个系列里面其实它有一支洁面，也是最近刚出来的。然后那支洁面呢，我觉得还算是起码比它这个姜黄的这个要好。就是它的整个的氨基酸，我觉得做的就更丰富一些。然后泡沫呀、起泡力啊，包括洗染这一块，我觉得都没问题啊。就是价格方面，我觉得也挺合适的。对，而且它也做了调香啊，不是完全没有味道的。而且它还做了前调和后调啊。对，69块钱一支，我觉得也买不了吃亏，买不了上当。对，所以你愿意用的，我觉得还是可以去用一下子。关键他们现在这个有活动啊，就是100多一点点3支，所以大家可以去那个一下啊。好，然后我们到了它另外这个蓝色的这个系列啊，这个浅蓝色的这个系列，就他们家最近就是今年的夏天的时候，我看到很多博主都在推的这个，就是他们家的这个所谓的智能新的这个系列，这个系列它就是给油皮长效的一个控油啊，还有包括就是让你的肌肤不要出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的这样的一个精华。它这个里面所谓的这个智能锌的话呢，就是酵母菌和那个锌的一个发酵产物，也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发酵型的这种锌，对，就是生物锌，其实对。然后呢，它就是可以抑制这个5阿尔法的还原酶，然后呢减少这个出油的速度。对，另外还加了一些很好玩的一些植体啊，比如说像那个弗莱歇氏的那个柳叶菜，对，它其实就相当于替代了我们以前我们熟悉的一些，比如说菊粉啊，还有这些的益生菌和益生元的东西，它其实就是用来调节你的整个的皮肤微生态这一块的东西。然后另外还加了一个醉蝶花多酚啊，对，我老是把它跟桃多酚混在一起。这个东西它其实那个花很漂亮，然后呢像一个就是蝴蝶一样，但是有点我觉得有点像那种粉色的蜘蛛，它就是也是可以去改善这个油脂分泌，还有能调节你的这个皮肤的这种水油平衡的。对，如果你是一个油敏或者油痘肌，或者说比较厉害的，他的建议是说你先用这个姜黄的精华液，然后再用这个，那么你基本上就可以保持你在比如说夏天的时候，或者是说你出油特别厉害的时候，它可以保证你一天的这个干爽度的一个问题。其实它这个东西呢，它的保湿力还是挺强的，因为你知道它后面用的第一个多元醇，第二个甘油葡萄苷还有酿囊素作为它的保湿体系，所以你不要以为它是一个像水一样的这种精华，但实际上它的保湿力度还是非常非常的够的。对，但是它没有用到比如说油之类的，还有那个，所以的话整体上来说的话，我觉得就是说油皮来用是没有问题的。但我比较不喜欢就是它的味道，闻起来非常非常甜腻。它的味道我倒不觉得甜腻，它是走的那种有点就是那种发酵类型的东西，还是或者那种植皮的那种味道，就是那个止咳糖浆的味道感觉。我觉得这个味道，反正如果说你经常接触中成药的话，这个味道你就会很熟悉，就是那种糖浆类的，就是口服液里面有糖的那种。但是呢，这个味道它停留在你皮肤上的时间不会很久，就过一阵就散掉了。对，关键是这个单品我也是不太能理解。这个东西我觉得给油皮用，我觉得没有什么大错，只是我在想这个品当时在立项的时候，它有没有考虑好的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它不是说让你真正就是
完全不出油，它只是说我温和的减缓你的这个出油的时间，让你不要就是说那么快速的就出油，但是你该出的还是会出，就这样子的。但实际的使用效果，它品牌上面宣传有8个小时的控油效果，但并没有看到那么久。其实从我们就是从年轻的油皮这种走过来的，我跟你说，真正我觉得比较好的控油方法就是第一个，你少用东西，你油就不要用东西啊，少用或者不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你用物理型控油。为什么今年很多的品牌都开始出这种物理型的这种控油，比如说控油散粉，还有这些东西，就是因为如果你出油了，拿出来轻拍一下，那个油把那个面部的油脂吸掉就走了，对就可以了。这个东西我觉得你可以用，但是我觉得你不要指望说它能够给你，就是说我用了之后就一劳永逸就不出油了，油皮变干皮，对，做不到的啊。而且我觉得它这两个东西的质地其实都是一样的，都很水润。我觉得你搭的话，你就感觉涂了2天水的感觉，就没什么必要啊。所以我觉得这两个，你如果预算有限的话，我觉得你2选1都可以，好不好？我唯一觉得这个系列它能够支撑和成立的，就是我要期待它后续应该它现在目前上了一支精华，它后续应该会有乳液啊，还有会有其他的一些单品，我觉得应该会协同来进行控油和保湿，我觉得会做得更好。对，因为它的控油相对来说是比较单薄，那么仅仅是可能就是说延缓这个油的出油的速度。对，但是呢，如果说你真的要1天8小时，完全就是看起来脸上是干干净净那种，那么要么你要配合抗氧化的，要么呢还要配合这种，比如说是这种可以物理性吸附油脂的一些东西。所以这个系列我觉得我们大家给它点时间，就是看它以后未来会做出哪些单品出来。好，接下来就到了我个人比较喜欢的他们家做的我觉得很棒的2个系列。好大的一个概念，抗汤基化。对，就是他在打这个抗汤基化的时候，其实我跟他们品牌 PR 就交流过，我说国人现在你提抗糖，就在那个年月阶段啊，我说别人连抗糖都觉得说这什么东西啊，这不是智商税啊什么之类的，你就提出抗汤基化这个概念，我觉得会不会太过于超前？但是他们就会觉得说，我们既然就是说我们做了这样一个产品出来，而且我们觉得说它是一个趋势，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趋势，那么我们为什么不推正确的东西？他们认为他们在做坚持一件正确的事情。所以这个推出来没多久以后，那个 Olay 的抗糖小白瓶就出来了。所以的话呢，这实际上确实是一个很好的趋势。对，但是我觉得这个就是跟品牌的整个的定位有问题，就是如果你不是大集团的话，你要去推一个概念，其实相对来说是一个很难的一件事儿。这个系列也是让我看得到，就是说他们家在配方这一块和成分这一块，我觉得确实有自己的一些个人的一些见解和看法的，这样的一个很好的系列。这个它是跟那个法国的也是一个很权威的一个教授啊，海洋生物学家罗曼是个男的啊，然后一起来开发的，是因为他们发现就是说我们的皮肤之所以会暗沉这一块的东西，就是它不是因为你抗氧化方面没有做好或者什么之类的，而是跟你的整个的作息啊、饮食啊各方面的结构有关系，它生成了这种汤基化的这种产物。实际上这个抗汤基化呢也是抗糖的一个分支，因为我们以前呢都讲的是自由基啊或者是氧啊对你的这种皮肤的一个损害，并没有说到比如说我们人在摄取这种糖类物质的时候，那么这个糖类物质会跟你的蛋白质一些东西去进行结合，然后产生的这种汤基化的产物，让你出现这种蜡黄啊，然后没有光泽、粗糙等等这样的一些情况。所以他就单独的把这个汤基化的反应给摘出来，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先进的一个思想理念。对，更加的细分，然后主攻一个方向。然后这个系列它之所以叫褐藻系列，是因为它主打的一个成分就是三角褐紫藻。就之所以它会选到这个里面去，主要是因为它的配方师本身就是研究海洋的，法国那边啊，就是打捞海带上来，这个三角褐紫藻上来，然后这个三角褐紫藻里边的这个东西呢，它就可以很有效的去帮我们对抗这个汤基化反应。对，然后呢，它这个里面呢，就是整个系列里面主打的，就是由这个三角褐紫藻和这个阿普糖基贝酸2个成分组成的一个柔光因子。这个柔光因子其实它就是相当于帮你，就是说让你的皮肤提亮，看起来不要那么的暗沉。那同时还加了一些，比如说灰毛豆酯的一些提取物啊，然后像苦橙花水、精氨酸这些东西，那么其实就是给你协同用来保湿，让你的皮肤看起来不要就是干燥啊、暗淡、粗糙这一块的东西。所以整体化来说的话，它是走的一个比较温和的这种给你提亮的这样一个路线。就是如果说你是一个敏感肌，然后呢，你就想让自己的皮肤看起来，比如说我的肤色稍微均匀一些，然后看起来不要那么黄，不要那么暗沉，然后呢，就是说我用了一些美白类的东西，我可能又会出现干燥啊、不耐受这些情况的话，那么我觉得你可以试一下褐紫藻，特别是熬夜啊，熬夜之后用的话，其实我觉得它效果还是很明显的。对，因为这个褐紫藻这个东西呢，它并不是属于一个美白的东西，所以说如果说你想要用它让你白几个度，它是做不到的。我看到有些博主宣传的好夸张哦，就是我用了之后我白了2个度什么之类的，白成一道闪电，我觉得你要上天吗？这个是它作用的机理根本就不是在黑色素上面。它给我的最大的感受，因为这个我已经用了
几套，它的给我的最大的感受就是我的皮肤显得很干净。这个东西我觉得是很难得的，因为特别是我们比如说亚洲人的肌肤，我们经常说我们本身肌肤就偏黄，然后你比如说一个夏天之后，你的皮肤就会出现显得脏脏的呀，然后显得就是说不够亮啊这样子的感觉，然后就是没有什么气色那种。那这个系列其实我觉得它就非常好的帮你来完成这些事情。所以说你脸上又黄又红的，那我就建议你这个系列搭这个系列一起去使用。对，就是一方面退红，一方面退黄啊。对，然后这个系列我目前手上就是他们家的精华跟那个他们家这个面霜。他们家这个精华终于改变了它这种气型啊！这一套我原来拿的还是他们家的那个滴管的那个系列，是吧？对，现在它已经改成泵了。然后它的整个的这个质地其实是做的比较的润的，对，非常的水润。然后抹上去呢也是这种凉凉的，有这种植物的味道。然后我觉得这个质地，我觉得对于就是混皮来说，混干或者是清干的这种，我觉得做的非常非常的好。所以有时候我们早上起来，我觉得用它的时候，我觉得好爽。但这个我觉得他们家没什么人推，感觉好像推乱了，乱推，就把它当美白精华推，然后别人一用不是美白的，我觉得是真的，他没有把它说到位。包括就很多我们看到的博主去说他这个东西的时候，我觉得都没有说到位。这个很适合我们现代人的这种熬大夜的人，就是你把它当做一个熬夜精华去用，非常好。特别是这个系列，我希望它出一款面膜，涂抹型的面膜就好了。它有这个就是贴片面膜，对吧？我觉得如果是我就会出一款涂抹式的面膜，就是你熬夜前后，就是猛的去用。当然，它贴片面膜我觉得也可以啊，也可以。但是我个人更喜欢涂抹型的面膜。涂抹型面膜不就在这吗？我就是用这个做涂抹面膜呀，就贵呀这个东西，200多块钱。其实我觉得，如果说你这个是个熬大夜的人，然后你第二天去见前男友什么的，你拿它做这个涂抹式面膜，效果还是很明显的啊。然后这个你看他们家的这个系列做的很精致，我觉得，包括这个小勺，我觉得你看这个。这是属于这种冰淇淋的这种质地，这个面霜的质地我觉得做的很好，但是它的这个面霜的话呢，质地会相对来说比较丰润一点了，对，是适合于混干以上的皮肤，对，你闻到这个味道，包括这个肤感，你就会知道这就是法国人很喜欢的这种感觉和调调。但我更希望他们家推乳液出来，对，这个你用不了，这个只有我来用。是的，为什么呢？因为这种容易脸黄的人反而是油皮，是的，所以我就觉得很迷啊，你为什么不给油皮出呢？这个东西啊，就是你们精准的顾客人群应该在油皮上面啊。其实我是觉得啊，因为它的品牌的体量不大，所以它没有办法去开拓那么多的瓶这样子的。就比如说，它肯定先开一个精华和面霜会比较好一些嘛，对不对？然后大家又卖的不好，比如说我卖的市场反馈又不好这样子的，那我哪还有多余的钱去开发乳液呢？对不对？就是这样子的，这就是品牌。我们自己以前做品牌的时候也遇到这样的瓶颈啊，对不对？所以这个啊，我觉得现在目前的季节的话，我觉得如果你是混干的话，还有清干的，我觉得你去用这个，我觉得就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就是把你的抗糖化，然后你想提亮一下，然后包括保湿这一块，我觉得都给你照顾到了啊。这个系列我个人是很喜欢的，快出油皮的啊。最后要说到他们家的这个系列的话，就来自于他们家大名鼎鼎的这个芝士蛋能系列。然后这个系列也是我个人觉得说我要比褐紫藻更爱的一个系列，所以我把它放到最后来说。然后这个系列呢，就是由日本的我们刚刚说的这个三井信雄操刀研发的。对他们这个系列的话呢，其实主要的这个目的就是用来给你第一个是保湿，第二个给你去用来抗老，它整个系列里面其实最出名的就是它那个芝士的面霜，还有它那个眼霜，对。然后这个系列的所有单品我们都用过了，然后他们家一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就是很多年轻的宝子去用，然后用了之后就大爆痘，因为他们给的这个整个这个配方都是非常非常丰润的东西，可能唯一我觉得适合年轻人用的就是他们家这个唇蜜，对，我跟你说。他们家这个系列，如果你不是一个生活在北方的沙漠大干皮，或者是说你像我妈妈那种到了我们这个年纪啊，4、5岁往上走的那种，就是你需要那种非常强的那种滋润感和保湿度的那种，你一用我跟你说你就大爆痘，你就闷闭口，就这样子的。所以他那段时间在上市之后，你知道吗？就很多年轻的宝子因为用了他们家这个当时出的这个姜黄的系列，觉得很好，就去入了那个芝士的那个面霜和眼霜，你知道吗？结果刚好的痘痘又爆出来了。然后最差都闷了一脸的闭口，你知道吗？其实你仔细看它的配方，你就知道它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地道的这个日系配方，就是里面的成分搁的又多又杂这样子的。所以第一个它的面霜和眼霜这一块其实都是用的，比如说非常温和的像维 A、维 C 的衍生物啊，然后加上这种大段的这种植皮，就是给你调理肌肤、抗氧化的。然后保湿的这一块也搁得很足啊，胶原蛋白搁了3种，玻尿酸也是3种，然后还有蛋白多糖也是一大堆，乙酰基硫肽杠8的，然后还加了一些比如说富勒烯这样的
的一些成分。相对来说的话，我觉得在它出的这个系列的时候啊，算是在当时来说，把我们能够听到的一些比较前沿的一些成分都放在了这个芝士的这个面霜里面和这个眼霜里面。然后眼霜里面不同的一点就是说，它里面可能有一些，比如说咖啡因啊这些东西，就是消水肿的，包括一些给你淡化眼门呐、干门这些问题的。所以整个的面霜的质地，因为它的那个角鲨烷啊各方面的那个保湿的成分都搁的比较多，所以它就会非常非常的滋润。所以它一上脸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它非常非常的滋润啊。但是它肤感是很好的，肤感非常的好，它确实有那种芝士那种融化的那种芝士感。但是呢，我就觉得它如果说是给北方的贵妇，然后去或者说是首领继续用的话，它起的名字我就觉得比较讨打。你为什么不起一个稍微高的，它起一个这种很适合年轻的这种芝士香甜可口的这种名字，而且包装也看起来也不是那么的高的。对，然后这个里面我们目前现在有的就是他们家这瓶水感油和这个胚芽的这个唇蜜，然后这个胚芽的唇蜜最近又被翻红了，就是有很多博主就开始说这款东西很好用。这款东西其实我觉得它整个来说的话啊，在如果说你用它你都还觉得嘴巴干的话，那你就去糊猪油，或者是说直接用油脂那种膏状的油脂去糊嘴巴。它里面的成分很简单，主要就是用的那个胚芽油，然后加上一些道康的一些提取物，这些东西，然后整个的这个质地它做出来其实是有点黏糊糊那种感觉的胶水质地。对，它比胶水质地我觉得还要那个一些，然后它上到嘴巴上面会有一点亮亮的这种感觉。然后我用的话，我会觉得说它还好，它没有到那种张不开嘴的感觉。但是我也只敢晚上用，就是厚涂一层我就去睡觉了，因为它太亮了。对，然后第二天早上起来，我会觉得我的嘴巴很软，然后那些死皮什么之类的就顺便就都掉下来了。基本上男士的话，你不要白天用，白天用你会觉得猪油嘴，对，你刚吃了猪油拌粉一样的感觉。这个我们还是强烈的推一下啊。另外就说到这款水感油，我可以大言不惭的说，如果你想体验一下日系的高端的精华油是什么样的东西的话，它就是这款油，它主打的其实就是用的合成脂类的，然后加上角鲨烷来作为它的整个的基底。它本身那个合成脂啊，它就是一个天然角鲨烷的一个替代物。是的，肤感非常非常清爽。然后它用这个合成脂的话呢，去溶解大量的这种天然的油脂，是的，和植物提取，把它融在这个里面给你去使用。它那个配方表一拉出来都这样子，你知道吗？就是8-9一样的那种，就是你能想到的，它几乎是把当时能够薅到的这种油脂类成分和这种抗氧化类物质的成分，几乎都给薅了个遍。然后什么白质花籽油啦这些东西，反正乱七八糟的一堆都给你放在这里面了。关键是它的肤感调配的极其美妙，而且味道也做得很好。它是一个水油两相的，是的，它会有分层。然后的话呢，你抹开之后呢，先是这种水感，然后你可以看到你这些油脂的话呢，就慢慢的润在你的皮肤上了。对，而且它这个调香极为高级，我觉得。就是它带有这种馥郁的这种森林的这种花香感，就是比较高级的这种花露水的味道。请你给他道歉好吗？我觉得花露水，我觉得真的是，它是那种馥郁的那种森林香的那种味道，就是非常非常那种贵妇的啊，上了一点点年纪那种贵妇感的那种，但是完全不油，完全不油，因为就是刚刚那些油脂的话呢，已经在你的皮肤里面润开了，就下去了，所以你在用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摇匀，然后再进行使用。但很奇怪的一点就是，我在他们的官方旗舰店里面我没找到它了，我估计可能是因为价格或者是说那个问题，原料的问题，可能它就暂时把它下架了。这一款东西我个人觉得在它整个系列里面定位其实是水和精华的这样的一个定位。也就是说，如果你是一个干皮，甚至是一个沙漠大干皮的话，那么你可以先在洁完面了之后就直接用它，比如说挤个2泵到3泵，然后上脸，上完脸之后马上用那个芝士的眼霜和面霜进行覆盖，我觉得你的整个的保湿度其实就够了。如果说你是一个比如说像我们这种混皮的这种肌肤的话，那么你就可以买一个他们家的这个水感油，去搭配你的其他的水或者精华油，就挤一点点在里面，然后这样去上脸，增加它的一个保湿度也是可以的。当然，如果你说你是一个大饼皮啊，那么最好还是不要用它。它里面的成分搁的太多了，我觉得啊。但是你如果像我这种皮肤的话，我单用它其实还是可以的。可以，没问题啊。然后这个我觉得男女老少都能用啊，我觉得小孩，包括有些小孩，我觉得他有时候脸上长一些皴呐什么之类的这种的，我觉得你可以给他涂一点点，而且它还是比较纯颜友好的。所以呢，我们就今天用一期的时间跟大家盘了一下菜鸟和配方师啊，就是既有吐槽，也有表扬。我觉得他确实从他目前的整个品牌的表现上来看，我觉得他确实有他配方师专业的和他的远见的这一块，然后也有很菜鸟的一些行为和一些思路，我也不理解的。果然是菜鸟和配方师，原来是这么理解的。对，我觉得他们应该是认真正确的梳理一下他们目前的一个品牌的系列，我觉得好好的去反馈一下，就是说你们的基本盘到底是什么。但是如果你所有都要做的话，以现在目前整个这个平台全平台来说的话，我觉得你的预算和营销应该背不住，这是一个很现实的一个问题啊。因为你任何品牌首先要活下来，要赚钱活下来，然后你才能考虑活得好的一个问题。要么就主打其中的某一个系列，或者某2个系列。对，其实像我觉得他们家的姜黄的这个系列，我觉得其实是可以做大做强的。然后如果说预算再高一点的话，
主打他们家的这个抗糖计划的这个系列。对，我觉得我们就说抗糖，好不好？就说抗糖，就说体量这一块的。其实我觉得从我目前来看的话，我觉得整个菜鸟配方师还是以年轻人为主的。这个都是我们属于一家之言啊，就是说我们站在我们作为一个用了几年的消费者的这样的一个立场上面来说的话，我希望就是说我们这一期能够被菜鸟和配方师的就是看到，给一些我们的一些使用心得，或者是我们的一些看法和一些感悟。如果在某一天当我们再次打开菜鸟和配方师的这个主页的时候，我们发现确实有些改变了，然后有一些新的东西了，我觉得那个时候我觉得菜鸟和配方师可能又会火起来，就会找你打营销广告。好，那我们今天这一期呢就先跟大家谈到这个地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拜拜。